日本捐赠的124万剂 AZ 疫苗在6月15号开放给各县市长者施打，不过才开打2天，全台就累计有12名长者接种完猝死的案例。外界担忧在今天各县市的疫苗接种会不会出现缓打潮，而我们实地到接种站去观察，不少民众还是很踊跃带着家中长辈来打疫苗，因为呢有民众认为猝死案例比例少，打了疫苗还是比较安心。踏着缓慢的步伐或是坐在轮椅上，85岁以上长者一大早就出门打疫苗。台北医师大学附设医院在信义国中的活动中心进行接种，而接种站早上9点才开打，有长辈7点就来排队，开打不到半小时，号码牌就发出上百张。尽管全台接种 AZ 疫苗后出现有长者猝死的案件，但民众还是踊跃接种。能够尽快打的话，比较会对自己本身有保障。有副作用哈，就很害怕。镜头再转到南部嘉义市的体育馆内，也是采用与美丁式的打法，让长辈坐在指定位置定点不动，有医护人员移动接种。民众肖先生带着高龄90岁的妈妈来施打，坦言虽然也担心接种疫苗后会产生不良反应，但他认为猝死案例比例少，打了疫苗还是比较安心。是心里有一点点的疙瘩了，那后来想一想，4000多个人。发生一例，我觉得还是带妈妈来打一下会比较安心。他要引起的死亡通常是在接种过疫苗以后30分钟内，他会产生所谓的过敏性休克，他会很快就窒息。所以除了这种死亡以外，疫苗不会造成死亡。从国外的资料来看，也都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死亡数哈。那但是目前大家还是认为说这是利大于弊。指挥官陈时中也强调，打疫苗利大于弊。医师则表示，接种疫苗后出现不良反应的几率很低，民众不要过度恐慌。解综报道。